天弄这么久是吗？你说还好我们回来了，宝贝儿。你看下雨了不？你被淋了没？是啊，你看像现在我们就是一下子就可以跑回家了，对吧？就离我们家近。刚才那里，而且呢，下雨了，躲都没地方躲。比较软，为什么今天的沙子比较软呢？下雨呀、啊。下雨，它就水里面就浸进去了哈。哇，好大的雨了！你冷吗？想回家还是继续玩呢？先进沼泽地里面去。哪里是沼泽地啊？哦，这一块是沼泽地。赶紧的吧，下大雨了。加快速度。加快速度。回家了吧，好大雨了，宝贝儿。